家好，我是米粒 Q。 每个女人一生当中都在寻找什么？一个最适合自己的完美梦中情人，还有在找什么？一款最适合自己肤质的完美粉底液。为了要寻找梦想中的粉底液，只要是有人推荐过的，我通通都会买来试，为的呢，就是想要找到像梦中情人一样完美的粉底液。专柜畅销粉底液呢，换过一瓶接一瓶，你知道结果的，真心换绝情啊，是不是？想要清透水润的粉底液，但往往遮瑕力根本就不够啊，完全遮不住瑕疵跟斑点。有的粉底液遮瑕力虽然很强，但是那个妆感就是很厚重，很不透气，让我的五官完全没有立体度。有的粉底液呢，强调抗汗不脱妆，而且重点是近看你还发现皲裂卡粉，超惨。还有的粉底液，我本来期待它可以有全天候保湿的效果，才刚过中午，立刻出油浮粉，而且脱妆。用过那么多专柜畅销的粉底液，到底我的真命粉底液在哪里？不过最近呢，我想我的梦中情人终于出现喽，就是这一瓶植村秀八大奇迹粉底液，一瓶打败超多我用过的专柜粉底液。你不相信吗？那就欢迎跟我一起见证八大奇迹粉底液跟专柜畅销粉底液的 PK， 替馆实测吧！